你怕？你就把鸟给最开心条啦。你打个电话吧。真的。喂，地老牛，我啷子？分，把头分手了。为啷子要分手？哎呀，已经2年搞了啦。他把鸟给阿伯兄弟拿的鸟戳掉了，老板吵得脏啊，过来。这个班那年个多丢了的了。地老牛，可是多老子，我都还在被头分手了呢，可是个脏哈。我想他个好路路。宝贝，我来给你拿刀呢，他你看好路路吧。上海了这边下山子，我还在不陪女朋友呢。地老牛，这分手个可以，我哪儿摘得子鸟了？这个样子么搞？还要我讲对吗？什么过去把我讲还弄得这么多嘛？现在搞的是我这里来头对头。地老牛，求搞了，快参加嘛！俺就参加嘛！放！你参加嘛？哪在？没有就冇了，地老牛了冇了，那就冇得理由啊！这只想尿了，这早没熬肚。早没熬肚，没到啊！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